一定要打电话给咱的亲戚好朋友，今年的五日节别回来。里长广播要李明叫外地的游子亲戚今年端午别回来。有网友分享，今年如果真的返乡，后果恐怕很严重。如果回家就会变成广播内容主角，里长会哄嗓，在我们里的某路某号有外地回来的人，口头劝告请他自主隔离14天，如果看到他在外面爬爬灶或是没戴口罩，一起把他赶回去。虽然做法极端，但在乡下地方效果十足。对，他口罩嘛是他心里面也是不舒服啊。我们并不会将他的住在哪里、住在哪一条街当公布出来，因为这样子有一些就是会把这个人标签化了。虽然全国一致劝导今年端午别返乡，但还是有民众很无奈，已经一个月没回家，真的没得选。因为只有一位75岁的独居父亲，但回家又怕被那些宣导的人酸，内心忐忑不安。网友留言力挺，该回去还是得回去，不要被道德规则绑架，你是情有可原。觉得 OK 啊，可是就是防疫一样做好，觉得还是不要返乡会比较好，可能带着病源到处乱跑这样。在当地请看护会比较好。回不回家真的好难，放不下家人，又怕遭到猎巫。外地游子回家不回家，恐怕内心都有满满无奈。记者嘉义高雄综合报道。